的话就是开机哦，更换音效的话就是开机，然后把充电的这条线接到电脑的 USB 口。那资料夹上面就会出现的是 USB 的一个资料夹，哦，就会出现一个 USB 的磁碟机，里面就会有这一些音效。那这些音效的话，就是全部都可以换成自己想要的，但是换了之后前面要加上编号。编号的话，就是按照这个编号上面下去用。那假设如果要换我给的这些音效，我这边有给很多音效，我会给很多音效。那这些音效如果都要换上去的话，就是把你要换的换上去，然后前面加上编号。那编号的话，可以看到这个档案哦，可以看到这个遥控器上面，这是遥控器的顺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00、11，那就是把它这个直接把它换上去就可以了，直接换到前面上面去，换到这个上面去，那就会变成是你们要的音效了，这样子。